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小佳。今天是4月4号了，昨天走了80几公里，野外露营。这个立交桥下面啊，周围荒无人烟，什么都没有，还不错。昨天晚上没有刮风。现在差不多要10点钟，装备全部收拾好，继续往前走吧，出发。起床了，朋友们！昨晚在这个立交桥下面露营的，这个地方还不错，就是没有信号啊。晚上没过多久它就没信号了，明明那里就有个信号塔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在外面录上去就有信号。收拾一下吧，出发了。天气还不错，今天跟昨天一样啊，万里无云。9点40几出发的，走到哪儿算哪儿吧。前面那个乡镇离这儿只有30公里，肯定不会在那儿露营。现在这里的海拔有1400多，昨天最后30公里吧，20几公里，它就一直是上坡，爬升了100多米上来。本来一直是1200多的。现在变成1400多了。哇，那2只赤麻鸭，刚刚站在这个路上的啊，它们居然停在路上飞走了。小骆驼一头死在路边了，只剩骨架跟皮毛了，都腐烂完了，可能还被狼咬过吧。这里在修棚子，养殖场都是养骆驼的。这个路变宽了，这里看见没？有一节非机动车道，不知道有多长。右手边那里有条路，那个应该是307国道，老国道。从那个养殖场那儿就走那边去了，老国道。这一节是新修的，所以说才这么宽。我就说怎么回事。今天又是大风蓝色预警，天气开始刮风了，现在还上午嘞。从左边刮过来的，侧手边。我们又到服务区了，蒙根服务区。
这里也是拦住的，都没有开这些服务区。现在这里海拔1500多，又爬升了100多米，猛根服务区，又是收费站了，朋友们，猛根收费站，这收费站也太多了吧！从阿拉善右旗出来到这儿差不多200公里，有4个收费站了，经过，平均50公里就有一个。只要有看见服务区，前面1公里就是收费站。这边我已经摸出他们规律了，看吧，那边在收费，那边过去是那个路是新修的，就要收费，我这边不收。这边看起来带点下坡啊，过了这个服务区过后，终于要下坡了吗？看这路边有个有人的服务区，走去看一下里面有没有厕所。这里面是个村子啊，我说这是个什么地方？野化广场。这村委会也没人，关门了，没看到厕所，算了，走吧。后面这个小路口进去就是那个野化景区，在那个山上，曼德拉野化。一看出来前面是下坡，刚刚那个服务区那里后面，那都不是最高点，这里才是最高点。又走了几公里上来，山口的风超级大，一会儿来一阵，起码有7、8级风。吃点东西，朋友们，大花卷啊，超级大。这几天右骑到左骑500多公里，全是这样的。已经看见前面那个乡镇了，那儿有很多房子。朋友们，到了一个乡镇，这里叫曼德拉苏木，沙漠中的小镇。现在都还没有2点钟，去找个地方接点水，继续出发。朋友们，刚刚车子又倒了。那天我修过，还说坚持到左骑，还没坚持到右边这样的。我已经买了2个新的其他左骑，把它取下来了。对，这样。我们这个超市接了桶水了。这个小镇叫曼德拉苏木，沙漠小镇，有饭店，有超市，还有这儿小广场可以露营，挺不错的。不过现在2点钟，不在这儿露营啊，再往前走太早了。我刚刚看了一下地图，前面不到50公里有个服务区。看今天走到那儿吧。现在这车子不能停车了，我的那个脚撑又坏了，只能找地方靠着停。前面果然是大上坡，看见没？要翻过这个小山，但是感觉不长，最多2、3公里。这边的沙漠化要严重一些，看见没？全是沙丘，虽然上面也长了一些小草啊、小灌木，全是这种各式各的小沙丘。这些小草啊、小灌木好像都不是活的，白色的都是干了的。这沙漠里面有很多这种虫啊，这个黑色小甲虫到处都是，这儿也有。
中全是沙子。朋友们看这里，右手边腾格里沙漠，左手边巴德吉林沙漠。看见刚刚那个字没？巴德吉林沙漠啊，这里是分界线，这国道，左边巴德吉林，右边腾格里。到这个小山顶了，3公里多啊，3.5公里的上坡，推了1个小时，推上来了。山顶上有个信号塔，冲冲冲！现在这边的风很大，上坡的时候吹得我满脸都是沙子，嘴里面眼睛都是沙子。这边的沙漠化越来越严重了，全是沙子，人都吹傻了，这风刮的。那个沙子一直打在脸上，一直吹，不停的吹。又爬了一个上坡上来，今天上坡真多，一直是起伏路啊，起起伏伏的。这地方就跟在草坡旁边一样。没什么区别，只有一点就是草要多一点。这个路一直向前呀，一望无际，笔直了。到了这边平路过后，这个风从左后方吹过来了。刚刚到平路的时候转了个弯，所以说就走快了一些。朋友们，前面有个服务区，看见没？查干陶乐盖服务区3公里，我已经看见那个房子了。马上7点钟了，这个太阳都快落山了，还有半个小时落山。我们到服务区了，这里又被拦住了，进去。这边出口方向可以进，入口那里挡住了。这服务区的房间全部锁了的，上锁了，进不去，可惜了啊！就在这个房子后面去吧，后面是挡风的，风从对面吹过来的。朋友们，帐篷搭起了，在一个房子后面。这里是一个服务区，查干陶乐盖服务区啊。然后在他们这个服务区的房子后面，这服务区也没有开放的，但是可以进来，一个人都没有啊，也没有车子停，非常好。那边有信号塔，这里什么都没有，只有我一个人在这儿。不过这个房子上面有鸽子啊，然后看到鸽子在飞，他们估计晚上住这里。
朋友们，菜做好了，今天土豆烧肉，开饭开饭。朋友们，吃完饭了，已经10点钟。今天走了85公里啊，在一个服务区里面露营，这里有房子挡风的。现在我感觉不到风啊，一点风都没有。外面其实刮很大的风，还好啊，今天运气不错。明天的话准备继续往前走，今天就先到这里吧，明天见。